为伤脑筋。又到中秋节要送礼的时候，那你都怎么挑选伴手礼？因为我们公司有协助全台很多地方特色产业，所以我每年挑的中秋礼盒呢，是从业者他们的产品挑选，所以知道他们的产品都是比较人产食料、健康安全，这是我挑选的第一个准则。那你今年会选什么呢？应该会是挑这个服装大安阿峰师的预防风顺，这个是采用我们大甲这边槟榔新玉做的这个芋头酥小芋仔，还有特别的这个造型，就是芋头的外形。那这个是外形像番薯的番薯饼，它里面呢就是有番薯跟黑糖的内馅，预防风顺的寓意呢非常好，祝福大家一切顺心平安。而且加上店家还有给我团购优惠，只有圣诞节才有哦。